开着柴暖，竟然半夜把我冻醒啊！朋友们好，我是旭飞，现在我离根河还100公里啊。这有个蟹高杆2.5米，我这个车能不能过去啊？有点雪乎，我走走试试啊。看着应该能过去吧。这杆子是2.5米，看能不能过去啊？刚刚过去啊！哎呀，真雪火，刚刚能过去。好了，继续出发，离根河还有200多公里啊！过来了啊！进入内蒙古了，根河217公里，阿里河21公里，前面到了布苏里收费站。货车便宜，客车便宜呢？多少钱？15，收费15元。黑的啥也看不见，这有个蟹膏杆。哎，外面好冷啊！我们现在到了克伊河了，准备露营在这边。哎，这个有个蟹膏杆啊，感觉过不去，因为2.5米是能过去的。不知道咋回事，哎呀，好冷，冻死我了，弄得手疼啊！拿个手电，这个过不去啊！你帮我看一下能不能过去。天线好像比那个都高，它天线都过了。天线是软的，它那个是个空调。哦，你给我看一下，行不行？稍微走1尺。哦，行，你照着这个手电。不行，看能不能过去。对呀，先走1尺看看。就这嘎低呢，那嘎能过去吗？能行吗？能慢点儿，能过去呢？能啊？能过去了啊？差多少？那个还有一段距离呢，能过去，慢慢的，对，慢慢就过去了，已经过去了啊，过来了，那看过来了，好，谢谢师傅。那个不知道咋样啊？你也帮我看看。这个有坑，那个没坑，可是吧？这嘎有个坑啊。哎，师傅人真好，我让师傅帮忙看看。前面这个还有个蟹膏不好过。130米后左转。能过去吗？没事，比那个高呢。意思比那个还好过吗？那比那高呢？差挺多呢，是吧？那我就直接过去了，是吧？过来，对，那比那个高。好，谢谢师傅，谢谢师傅啊。比那个高呢，是吧？好，这都有有我这样这些的。行，好，半个手臂高。好，谢谢师傅，哎，好嘞，过来了啊，2.5米正常是能过来，但是我感觉这是不好过，我们继续走啊。今天晚上露营在克伊河，离根河可能还要100公里吧。把烟筒给撑起来。经过我一段时间摸索，咱们这个炉子现在不需要生火，特别方便使用。给大家看一下啊，应该是没灭，看火星还有啊，把灰给它弄下去啊。看，你的火还着的了，扔2块炭它就着起来了。灰弄下去，看火还红的了，炭没有灭了。我们扔2块炭它就着起来了。这是我们用的第2袋炭啊。上袋炭用了1个星期，之前一共是买2袋炭，扔几块它一会儿就着起来了。这个炉子经过我一段时间的摸索，我们现在不用专门生火，每天我们走的时候这个火不灭，这个里面温度还很好，而且我从来不加煤。早上我们做完饭以后，一下都不往进添煤，到我们一白天它这个炉子都不会灭，到晚上的时候贴几块煤以后，这个炉子它就着起来了，特别好用。而且我们整个这个车里的温度是特别好的。刚开始用这个炉子，我就一停车里面就到处都是哈气，现在没有，因为我们车里不冷。给大家看一下温度啊，这个温度是10度，这样我们就省出了好多时间。我一会儿带大家下去看一下，这面离根河就要100公里，明显感觉超级冷。我把一个温度计一会儿放出去看，今天晚上多少度啊？这是克伊河这个小广场，我们就在马路对面呢露营的啊。这冰雕没有做完是吧？哎呀，好冷，
立马就能感觉到超级冷啊！这是做了个龙腾盛世，还没有做完，它还放了脚手架。这个雾凇做的很漂亮，做的雪松，里面还有个冰城。明天我们看啊，这个晚上看还挺好啊。这做了个凉亭啊，这个凉亭做的也好，都是这种冰。哎呀，看就冷吧。凉亭都是拿冰做的，看就冷是吗？看上面这冰柱子，吊的一根一根的啊。这做了一片那个雪松也好，雾凇也好，我不知道叫雪松雾凇啊，反正是看着啊。挺美的啊，嘎吱嘎吱的踩上去，刮着那风刺脸啊。好冷好冷，还是车里暖和，冻死了。几分钟它就着起来了，我们的炉子就着起来了。我没有生它，扔几块炭它就着起来了。这是我的车，我给它盖了个被子啊。今天太冷了，一会儿我们看有多少度啊？几点了？3点半啊！昨天晚上睡得太早了。哎呀，来，我们起来看一下那个温度计，现在多少度？我现在开着柴暖，给大家看一下啊。我咋感觉这么冷呢？12度，我开的3档。我们穿上衣服，现在多少度啊？给大家看一下。明天我们就到了根河了。我先穿个裤子啊。哎呀，这么冷呢，这个，难怪呢，温度才10度，生的炉子开的柴暖才10度啊！我看我这个体感温度多少？这是门上这个表，门上的表才3度，我是咋半夜把我冷醒？哎，我们去看一下外面温度多少？今天晚上这么冷呢？是不是炉子烧的不给力？炉子烧的还可以啊，我以为炉子不给力呢，这炉子烧的挺好，这还才3度呢。门口温度是3度啊，柴暖开的3档，啊，大家看，一直有吹风，看柴暖能听到风吧？呼呼呼的，那个地底下还挺热乎的呀，这咋这么冷呢？我赶紧把大衣穿上。我开着柴暖，生着炉子，半夜把我冻醒，给大家看一下啊，我的副电瓶一直也在低温报警啊，它一闪一闪就是低温。戴个手套啊，好冰凉呀。戴上帽子啊，咋这么冷呢？因为昨天晚上就走的离根河100公里的时候，天黑了，什么也看不到，我就露营在科一河镇。咋这么冷呢？来到这儿，晚上睡觉还暖暖和和的。昨天晚上睡得早，我9点多就睡了，半夜把我冻醒。给大家看一下，现在是3点半啊，这是我的温度啊，不到10度。刚才这门这儿放的啊，这个温度计是在这样放的，是我才。门上的这儿的温度我才3度，这个表上直接温度11度啊，还可以啊，零下28不到29度啊。我在大杨树镇都32度了，也没感觉这么冷啊。哦，是了，我这那个被子上放的有点零下29度，我们找个这个地方放一下，放在这儿，我们一会儿过来再看一下，放在这雪地上。我感觉不止是零下29度啊！一会儿我们过来再看，看我的烟筒一直在冒烟呀，一直在烧的，柴暖也一直在工作。咋这么冷呢？哎呀，赶紧回去啊！太冷了，冷爆了！哎呀，冰爽爽啊，冻死我了！戴着这手套根本不管用啊！好了，出去一下就冻死我了，我感觉不止零下29度啊！哎呀，烤火，炉子这么旺，这室内温度这么低呢？这个表放这儿啊，现在是3点44，我们赶3点50，3点50时我们出去看那个温度计多少度啊？我咋感觉这个温度没有这么高呢？应该不止30多度吧。哎呀，好冷啊！现在我们出去看一下啊，看一下多少度，29度啊，差一点零下29.5
5度吧，应该是差一点点零下30度。这咋能半夜把我车给冻醒呢？并且炉子烧的还很旺，这样半夜能把我冻醒。出门第一次啊，把外面灯关了。测的是29.5啊，实测。它天气预报写的是33度，零下33度，相当冷。根河还没这儿冷啊，根河现在的温度是32度，意思这儿比根河还冷一点啊。那我们今天晚上录一晚上，明天早上看一下我们的车能不能打着。我现在加装了驻车预热锅炉了，东北应该是叫驻车燃油器吧，我们老叫什么锅炉啊，我们一个东西啊。昨天晚上停下车到现在我一把也没打，明天早上我们要走之前我看预热一下一把能不能打着。昨天晚上又下了点雪，有这么一层薄薄的雪。下雪喽！把我们车上的与玻璃上的雪给刮一刮，把这雪打一打。一会儿我们就准备出发了啊！这个烟筒收了它，现在还在下雪啊，衣服上一下就有了。去东北把你冻得哆嗦。刚擦了，它又下上了。我们给大家看一下今天的温度啊！我现在离根河还有100公里的克伊河镇啊，大家看一下，现在是零下-28度啊！我把我的驻车预热加热器给打开了，我们看一把好不好着啊？开启。这就打开了啊！水温是零下20度，让它打上20分钟到半个小时。我们看一把能不能打着车。朋友们看，62度了啊！看我踩离合的了啊！老说我不踩离合，我都蒙圈了。我这现在踩的离合啊，看着吧，踩的离合打车，看，轻轻松松拿捏。为什么呀？不是我之前回油漆视频打不着火，大家老说我不踩离合。我也是开了10几年车的老司机了，说白了，我汽油车我开了将近开了有50-60万公里，我是有了，不是说我没有开过车的人，14、15年的老司机了，只是这个气候太冷了。今天我们到根河，加油，一会儿就出发。又来到这个2.5米的限高了，刚刚能过去啊。昨天我们是从这儿通过的，并且有个好心大哥给我指点过。那我们也是小心谨慎啊。